雪鹰参加生死战，第4场他对战的是公良长老的斗气分身，即便是分身，公良的实力摆那儿，大家都替雪鹰捏把汗。观战席的静秋不由得为自家雪鹰担心不已，双方展开了激烈的打斗，公良直接开大招，接风15剑都上了。雪鹰的万物水防御性极强，这一战非常有看头，剑气的威力会叠加增长。雪鹰刚想办法暂停了远程攻击的剑，邀请公良直接近战，公良也挺爽快，立马开始了第4剑。这一击雪鹰直接吐血当场。几番打斗之后，雪鹰再次落下风，公良这大哥当的一点不照顾萌新呢，这一排排的剑列阵密集程度跟小牙签似的，数万剑齐齐攻击雪鹰，形成剑气风暴。趁乱中，雪鹰终于重伤公良。雪鹰的爆发力已经让几位超凡惊讶，公良的15剑越靠后消耗斗气越多，自身也支撑不了太久。算好了分身不能维持太久，雪鹰终于迎来了胜利。这一战可谓是一战成名。接下来雪鹰要对战金光魔孔雀，这一次他能继续发现对方的破绽，一举获胜吗？快在评论区留言吧！关注大风说，收获一大波儿。